朋友们，大家好啊！我是金蝉子。今天是8月5日。再过几天呢，8月15日呢是韩国的这个光复节嘛。今天我应朋友之约呀，到韩国的历史博物馆去参观一个展览。这个展览呢是有一个韩国非常著名的独立运动的革命先驱，叫李相龙的一个纪念展。大家随着我的镜头去参观啊。这次展览呢，我个人感觉还是很不错的。这次展览的筹办呢，是由他的后人叫李东义的一个韩国著名的书法家，他筹办的。他的书法作品和他的先人的一些革命历史的回顾在这次展览中呢一并展出活动办的还是非常成功的